今天说说未来。首先，我不是神棍，不会算命，没法预知未来。有人说了，你不会预知未来，说个屁未来。我说的未来是一些注定要发生的事儿，就好比人的生老病死，花开了终究会谢，聚久了终究会散。不过先别着急思考人生，先跟我来看看咱们的未来吧。我这么白眼一翻，手指一掐，来个天灵灵地灵灵，太上老君快显灵，走起！好吧，我承认我还是比较像神棍。跑题了，就算你不加班不熬夜，天天养生保健，能活到70、80岁，你已经跑赢了绝大多数人了。所以今天给大家算算到2025年将会发生什么事儿。首先是2020年，沙特的国王塔将会完工，并将以4000米的高度成为新的世界最高建筑。紧接着，东京将举办奥运会，一个叫毕格罗的航天公司计划开始建造同时容纳5个富豪的世界首个太空旅馆。2021年，印度3哥预期将会开展他们的第一次载人航天任务。2022年，咱们中国将会建造自己的太空站。除此之外，世界杯将在卡塔尔举办，不出意外，咱们还是关注，还得有一群傻子为了别人的输赢，在天台上唱凉凉。同年，咱们举办北京冬奥会。2023年，米老鼠的卡通版权将失效。2024年 ，SpaceX 将在这一年向火星发送第一批货物，为以后的火星移民有去无回计划做准备。同年，国际空间站的预算花光，计划退役。不过，美国应该不死心，还得逼着小弟们出钱再烧4年。2025年，巨型麦哲伦望远镜按照计划将完工，它将成为世界上最大的光学望远镜，分辨率是哈勃望远镜的10倍。同年，英国将全面淘汰烧炭的工厂。2026年，如果计划顺利的话 ，SpaceX 公司将展开火星载人航空计划。这一年 ，NASA 还计划载人登上一颗小行星。同年，圣家族大教堂将完工，这是一座从1882年就开始建造的传奇教堂，整整114年才建好。主要原因是因为没钱烂尾了。2027年 ，SpaceX 的飞船终于飞到了火星，人类将第一次登上火星。2028年，夏季奥运会将在美国加州洛杉矶举办。2029年，旧金山到洛杉矶的高铁将会完工，美国人民终于有高铁了。2030年，21世纪30年代 ，NASA 将发射自己的火星载人火箭，所以它和 SpaceX 谁能第一个登上火星还不好说。在这10年中，我国也计划登陆月球，实现载人登月。俄罗斯也计划2031年登陆月球。转眼间到了2036年，我们迎来了霍金老爷子一座突破射星计划。这个计划啥意思？就是将发射几千个邮票大小的纳米飞船，以20%的光速飞向比邻星，寻找外星人。这事到底靠不靠谱？到时你就知道了。2037年夏天，北极可能不再会有冰了。2040年，法国将全面禁止烧汽油、柴油的汽车上路。2042年，世界人口达到90亿，在美国，黄头发白皮肤将成为少数民族。这年我们还可能看到世界上第一个万亿富翁。但愿他也看过我的视频。2045年，有科学家预言这一年将是人工智能的起点，人工智能可能超过人类。2048年，南极条约将会进行复审，采矿业、石油开采业可能会踏上地球的最后一片净土。2025年，亚马逊雨林消失过半，世界上有70%的人口将会住在城市，但是世界上却有1半的人喝不上干净的水。世界平均寿命达到了76岁，人工智能将会大面积普及，人们不需要学开车了。一个居住着成百上千人类的新世界将会在火星诞生。发生的这一切应该是开心还是担心呢？关于未来，你有什么预测？不如在这里告诉我。什么？你找没找到老婆？会不会孤独终老？这个问题吧，和无尽的宇宙比起来，你那还叫事儿吗？取个人工智能充气娃娃得了。我泄露这么多天机，你们也不点赞加关注，是不是有点过分了？下期咱们算算120万亿年后的宇宙。得了，咱们山水有相逢，相见必有期，拜拜了，人类。上期视频给大家推算了未来30年地球将要发生的事情，很多人表示没有算过瘾，于是今天给你们算过瘾了。咱们来算算未来11年地球将会发生什么。郑重声明，以下内容虽然出自一个看似不靠谱的主播之口，但是都是结合地球46亿年变迁时做出的科学推断，绝非翻白眼瞎猜的。也许有不准的地方，但是8、9不离十。好了，点击下方观看完整视频，咱们开始起卦。人类的祖先已经在地球上生活了大概20万年了，而且在长时间的探索实践中取得了巨大发现。人类起源于非洲，到现在已经移民到地球的每一个角落，我们甚至去过月球。如果人类还能在地球上生存11亿年，那么11年我们的地球将会发生什么呢？我们先从8000年后说起。8000年后，公元1万年，我们遭遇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和我们在2000年遇到的一个麻烦一样，那个时候叫千年虫，那么这次我们就叫它万年虫。万年虫的问题在于，我们目前的电子日历软件只能给4位数的年份编码，这意味着我们无法给公元1万年以后的年份进行编码。不过这都是小麻烦，很好解决。除此之外，如果我们目前的全球化趋势继续下去，那么在1万年后，人类的遗传基因将会有很大改变，不再会因为地区的原因有不同的人种，意思就是每个人的基因遗传性状，比如皮肤、发色都会变得十分相似。直到未来2万年后，我们今天使用的语言只有其中的1%流传到了2万年后。换句话说，2万年后没人能听懂我们现在的语言了。那个时候地球也许只有一种语言。尽管现在地球正处于全球变暖的阶段，但是在5万年后，地球将进入另一个冰河时期。冰河时期的地球有很多湖泊将会消失。另外，地球的自转变缓，每天都会增加1闰秒。100年后，在地球上看到的恒星、星座将会和现在大相径庭。同时，这段时期内，我们能将火星的地形、地貌和生态环境改造成和地球差不多。在25万年后，夏威夷岛边上的一座海底火山将会冒出海平线，形成一个新的岛屿。50万年后，地球很可能被一颗直径1000米的小行星撞击，除非人类有足够的能力阻止这场灾难的发生。与此同时，位于美国南达科他州的略地国家公园，它独特的地貌将会全部侵蚀殆尽，成为平原。在95万年后，位于美国的亚
亚利桑那州至今地球上保存最完整的陨石坑也会完全消失。100万年后，地球很可能经历一场超级火山爆发，这场爆发会把3200平方千米的火山灰喷发至大气中。上一次这个规模的火山爆发是在7万年前印尼苏门答腊岛的多巴超级火山，那次火山爆发差点让人类灭亡。此外，距离地球640光年的恒星参错4爆炸，形成超新星，它爆炸时产生的光芒甚至在白天都能看到。200万年后，科罗拉多大峡谷将会被分化得更深更大。另外，如果一部分人移居到太阳系或者宇宙其他星系的星球上，那么各个星球上的人类增长速度和进化方式将截然不同，人类很可能进化成完全不同的物种，来不断适应他们所在的星球的环境。最重要的是，他们很可能会忘记移居其他星球的人类，不知道彼此的存在。从这个角度思考外星人，说不定现在的外星人就是我们失散多年的兄弟。1000万年后，东非的很大一部分土地会从非洲大陆上分离出来，形成一片新的大陆。5000万年后，非洲剩余的大陆会一头撞向欧洲，非洲人民正式加入欧盟，就是不知道欧盟还在不在。地中海也将变为内海，欧非板块间很可能形成新的世界最高峰。火星的卫星OA1将撞向火星，并摧毁很大一片区域，不知道移民火星的人类是否能幸免于难。6000万年后，加拿大的落基山脉将会被分化成平原。8000万年后，夏威夷群岛将彻底消失。1亿年后，地球很可能被另外一颗小行星碰撞，这次碰撞可能是毁灭性的，不亚于6600万年前灭绝恐龙的那次碰撞。不过那个时候的人类能不能阻止这次灾难，谁也不知道。同时，土星的光环消失了。2亿4000万年后，太阳围绕着银河系中心公转一周，回到咱们今天这个位置。2亿5000万年后，地球上所有大陆将重新聚集在一起，我们给它起一个名字叫盘古大陆吧。在4亿到5亿年后，这片大陆将再次分裂。5亿到6亿年后，一次致命的伽马射线暴很可能在距离地球6500光年外的地方爆发。不出意外，地球的大气层将损失殆尽，并且造成地球上绝大多数物种从此消失。6亿年后，月球距离地球已经非常遥远了，日食很可能再也不会发生了。除此之外，太阳的亮度在不断增加，地球会受到很大影响，地球的板块运动从此停止，大气中的二氧化碳含量非常低，植物从此无法进行碳三光合作用，于是地球上现存的99%的植物将会枯萎。在8亿年后，二氧化碳的含量将继续下降至连碳4植物也无法进行光合作用，氧气和臭氧从大气层中消失，于是地球上目前已知的所有高等生物都会死亡。10亿年后，太阳的亮度会比现在增加10%，地球闷热异常，平均温度达到47度，大气层内将会变成桑拿房，地球上的海洋也会全部蒸发，只有地球的2极还会残留一些液态水，这也意味着地球上最后的一些生物只会在2极存活。这个时候的火星气候宜人。这11年对于人类，地球发生了太多改变，地球可能不再是我们的乐土了。人的一生会有起起伏伏，生老病死，作为一个行星又何尝不是呢？说到这里，今天的气氛有些沉重，影响到了你的心情，但是那个时候的地球又和你有什么关系呢？从我们懂事起，我们就知道人终有一死，可是这并不能阻止我们快乐的活着，只因为我们期待我们的生命走向终点之前会经历很多美好的事情，正因为这些美好，我们的生命才有了意义。如果这段视频教你学会了一些知识，请帮我转发，最后记得点赞加关注，下期咱们继续算命。得嘞，山水有相逢，相见必有期，拜拜了您嘞。上期咱们算了地球10亿年后的命运，地球变得不适合人类居住后，会不会发生奇迹？很多人嘴上说着和自己无关，还是把视频看完了。原因很简单，好奇。今天给你们说一个更玄的事儿：宇宙100亿年后是什么样子？有人说我是疯子，有人说我瞎说，呵呵。世界万物皆有命数，我也许算不出明天，算不出彩票的中奖号码，但是我知道，人们通过几百几千年的天文观察，看遍了漫天繁星的诞生和灭亡，所以看似我在瞎说，事实是。好了，很多人说看不到完整版的视频，那就请先关注我，然后更新一下客户端，再点击视频下方的完整版，你就能够看到宇宙100亿年后会是什么样子了。说正题之前，我先科普一件事儿：《流浪地球》是一部非常优秀的科幻小说，重点在科幻2个字上。我们天文学界从不认同地球能够流浪，一个没有自转、没有磁场的星球，改变了46亿年形成的平衡。自私的人类拖走的只是地球的尸体，除非我们能够带走整个太阳系。具体原因我会在直播中告诉你们。当我们看蜘蛛侠、绿巨人、钢铁侠的时候，为什么知道那是科幻，却把流浪地球当做科普片呢？跑题了，咱们接着算命。10亿年后的地球，由于太阳不断变亮，已经不再适合人类居住了，你甚至已经认不出它的样子。15亿年后的太阳系，宜居带进一步向外迁移到了火星，火星的天气会和现在的地球非常接近。23亿年后，地球的内核开始冷却，这就意味着地球将永远失去磁场，变成一个和金星一样的土疙瘩。28亿年后，地球的平均温度会显著增加到149度，地球上的单细胞生物也将灭绝。谁也想象不到，此时炼狱般的地球曾经如此美丽。33亿年后，水星的轨道开始变得不稳定，有1%的可能性会和金星相撞，2个星球的相撞会把整个太阳系折腾得一片混乱。35亿年后，太阳的亮度增加40%，地球的表面温度也会达到1330度。抬头望天，发现银河系变成这个样子了。40亿年后，银河系和仙女座星系相碰撞，合并成一个新的星系——联合星系，星空将变得无比壮观。我有点想家，可是人类已经有了新的家。假设太阳系在这次星系碰撞中幸存下来，
这样的。算到这里，我已经不敢再往下算了，已经泄露了太多天机。要知道，万物皆有命数，宇宙也不例外。说了这么多，有人伤心，有人恐惧，有人不屑，有人骂我，但是这些都不是我的初衷。几亿年后的地球，轮不到我们去操心，操心了也没有用。也请相信我，人类不会轻易的灭亡，更不要提流浪地球。我们目前掌握的所有航天技术里面，根本没有带上地球的打算。我们会义无反顾的抛弃地球，寻找新的家园，从零开始新的纪元。我们的子孙也会把地球忘得干干净净，我们更没有办法阻止地球走向死亡。其实我只是希望大家能够善待一丝地球，尊重每一个生命，爱身边每一个人，因为你只有知道死亡的可怕，才会珍惜现在的一切。我不想让你觉得自己的渺小，觉得绝望，我想让你敬畏死亡，尊重生命，开心的笑，真心的爱，发现身边的美好，发现身边的幸福。好了，最后帮我为地球转发这个视频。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加关注。得了，咱们山水有相逢，这次可能相见再无期了。抱歉，我是一个根本不会算命的骗子。拜拜了，您嘞。茫茫天数此中求，世道兴衰不自由，万万千千说不尽，不如颓废去归休。再不给我转发、点赞、加关注，小心我半夜找你们去！哼！今天咱们聊聊外星人。谁念叨我了？每次直播都会有人问我有没有外星人。谁又念叨我了？我实在不想一遍又一遍的讲这个问题了，于是决定给你们出一期外星人的视频。谁呀？你给我站出来！好了，点击屏幕下方观看完整版视频。咱们说外星人之前需要说一个人，费米，美籍意大利人，著名的诺贝尔奖获得者，原子弹之父，世界上第一个核反应堆也是他发明的。他在理论和实验两方面都取得了傲人成绩，这在现代物理学家当中是屈指可数的。100号化学元素费就是为了纪念他的。他的学生有6位诺贝尔奖获得者。这大师在一次和朋友的闲谈中提出了著名的费米悖论。后来费米悖论经过后人的补充完善，主要观点如下：目前可观测到的宇宙有900多亿光年，至少有1000多亿个星系，每个星系都会有1000亿到1万亿个恒星，每个恒星又会拥有很多像地球一样的行星。这么一想，那不是应该存在着大量的外星文明才比较合理吗？可是为什么到今天为止，我们对外星人还是一无所知？事实上，即使有外星人，以我们目前的技术水平，我们也不可能发现他们，只能等着他们来发现我们。咱们远了不说，就说说咱们的银河系吧。银河系大概有4000亿颗恒星，其中200亿颗和太阳相似。通过观察估算，其中有40亿颗恒星的仪器带上有类地行星存在。假设这些行星中只有0.1%的可能性存在生命，那是不是银河系里至少有100万个文明存在？再有，银河系130亿岁了，地球46亿岁了，人类文明才几千年，也就是说，很有可能存在着比我们早很多的文明存在，而且高度发达。那么我们如何划分文明的等级呢？主要分3类。第一级可以利用行星上的所有资源，而现在地球仅在0.7级文明，估计还需要100到200年，我们才能够真正达到1级文明。2级文明能够完全利用所在恒星的所有能源。著名的理论有戴森提出来的戴森球，给太阳加一个罩子，100%利用太阳发出的能量。3级文明能够控制利用整个星系的文明，在这之上可能会出现很多更牛的文明。但是为什么我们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发现外星文明呢？或者说他们为什么不来找我们呢？有很多著名的理论，时间关系，咱们只说几个似乎还算比较合理的吧。第一，外星人一直在身边，只是我们没有办法发现他们，理解他们所做的一切，因为我们太垃圾了。先别急，怎么理解这个理论呢？简单的例子，细菌、蚂蚁、昆虫，他们知道人类的存在吗？他们能够理解人们所做的一切吗？同理，外星人也许和我们并不是一个维度的，那他们的所作所为，我们是没有办法理解的，自然不知道他们的存在。第二，外星人来过地球，知道我们的存在，但是懒得搭理我们。假说，如果我们在月球上发现了一些相对于我们人类文明非常落后的一些虫子，这些虫子也没有什么攻击性，那我们会如何对待这些外星生物呢？无非抓1、2只过来研究研究得了。你难道还非得跟这些虫子聊聊天，谈谈人生梦想吗？同理，在外星人眼里，我们又何尝不是这种落后的虫子呢？第三，比较恐怖的说法，太阳系是外星人的野生动物园，人类和地球上的所有生物都是外星人安排好的。试想一下，野生动物园里出生的动物，他们眼里的世界有多大？他们未必知道自己被关在动物园里。人类就是被关在动物园里的动物，而牢笼就是光速，我们没有办法达到光速，也就意味着我们逃不出太阳系。外星人一直在默默地观察着我们，并且拥有不让我们发现他们的技术。第四，我们本身就是外星人，我们并不是在地球上土生土长的生物，只是我们来到了地球后，适应了这里的环境，做出了进化。我们移民自其他星球，因为这个星球的毁灭，迫不得已来到了地球。少数人幸运地到达地球后，文明肯定会出现大倒退，3代人后
后，祖先的一切基本都忘了，成了神话传说，流传至今。当然还有很多其他著名的猜想，例如光速确实不可以被突破的，即使你的文明再先进，也不能突破光速。那就是说，外星文明即使再厉害，也只能在家门口称霸，没办法星际旅行，所以到不了地球。再有大过滤器说，就是说从生命的形成到高级文明，需要经过种种苛刻的筛选，只要突破不了其中的一个过滤环节，那就意味着毁灭。换句话说，我们想把我们的文明继续推进下去，它需要经历很多劫难，其中任何一关过不去，就是万劫不复。这种说法还衍生出很多极端说法，就是广阔的宇宙空空如也，只有我们地球存在着生命。说了这么多猜想，记住了，是猜想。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们之间没有发现外星人，谁也说不清。顺便说一句，著名科幻小说《三体》里提到的黑暗森林法则，大家千万别当真，那是科幻小说，剧情需要。人家说的只是一种极端的可能性。再说一遍，极端的可能性。好了，关于外星人，你们有什么想法，记得告诉我。关于我的最新动向和直播时间，我会在随拍里通知大家，大家也可以在多山里找到我。最后记得点赞加关注，拜拜了你嘞。前几期说了，如果没有月亮，地球会怎样？今天咱们说说没有了太阳，地球会怎样？太阳是地球一切能源的终极来源，太阳对于地球作用更为重要，更为直接，所以我们害怕失去太阳，才有了《流浪地球》这部科幻小说。今天咱们就真的叫太阳消失一次，点击观看下方完整版视频。如果你看不见完整版，那你就该更新一下抖音的客户端了。走着，咱们把太阳熄灭一下，看看地球会咋样。记住，只是熄灭，太阳还在那里，引力不会改变，只是核聚变停止，不再发出光芒。8分钟后，最后一颗太阳光子照在地球表面后，地球突然变黑，人们一脸懵逼，抬头寻找太阳，星空更加明亮。此时可能会出现明亮的极光，我们再也看不到明亮的太阳和月亮，地球进入永夜模式，世界一片漆黑，只有车灯在亮。从此，自然界中光合作用停止，植物和蓝藻不再产生氧气，所有生物都会遇到大麻烦。1小时后，恐慌在地球上蔓延，电力和通讯开始中断，气温开始下降，地球表面开始冷却。还好，地球的地质运动还在继续，所以地心不会冷却。而4小时后，太阳依旧没有升起来，恐慌和混乱加速蔓延，国家机器依然运转，科学家们正在试图搞清到底发生了什么。新闻网站被寻找太阳刷屏，地球表面平均温度降至5到7度，目前为止下降了15到20度，一些植物和微生物开始死亡，海洋生物目前影响不大。7天后天还是黑的，城市供电基本瘫痪，地球平均温度零下17度，有温泉地热的地方依然很温暖。绝大多数植物因为寒冷和缺少光线而死亡，食草动物和不耐寒的动物开始死亡。二哈对外面的冰天雪地表示异常的兴奋，海洋中的浮游生物开始死亡，海洋表面开始结冰。这时专家们终于意识到，我们的太阳被一个叫做宇宙大爆炸的主播给方灭了，而且再也不会重新点燃。无奈之下，只能开始组织紧急避难，调集物资。1个月后，地表平均温度不到零下30度，人类数量减少3/4，地球变成冰球，几乎所有植物和蓝藻都已消失。虽然有一些针叶植物依然顽强的活着，但是由于没有阳光，无法进行光合作用产生氧气，大部分动物已经死亡，但是一些细菌还能正常的活动。地球上仅存的生物只能在地下、地热泉水或山口附近找到。海洋生物开始大规模的灭绝。1年后，地球和海洋的表面被厚厚的冰层覆盖。国际空间站由于缺少补给，宇航员们开始无处躲藏，计划返回地球。此时地表温度零下40度，海洋深处还有一些生物，只有极少数的人类和动物活了下来，而且集中在冰岛等地热丰富的地方。几千年后，地球彻底凉了，温度只有零下160度，除了水星虫宝宝，基本不再有生物了。天上时不时掉下来个卫星，还好太阳只是熄火，不是消失，太阳的引力还在。如果连太阳的引力都不存在了，太阳系将乱成一团，行星相互碰撞。纵使地球幸存了下来，真的成了流浪地球，而且还是瞎流浪，走到哪算哪，甚至有一天被黑洞吞掉。当然，也有一种非常小的可能性，我们顺利的驳入了新的恒星轨道。好了，关于太阳消失后的种种猜想就到这里了。说这些不是为了危言耸听，只是想告诉大家太阳对地球、对生命的重要意义。太阳虽然不会被我的一个视频熄灭，但是我们的地球会因为我们的不爱惜而变得更加难以生存。热爱生活，热爱今天，热爱地球，尊重生命。最后欢迎加多闪向我提问，我会尽力回答。希望大家不要再催更了，我觉得我快被你们逼成了网络科幻小说家了。记得点赞加关注，拜拜了你嘞。You said I wanna see the world, and I said go.